法中之家在推出创意旅游套餐之际，于4月11日在京举行了首次 BRC 活动，届时法中之家沙龙将带你领略旅行的艺术与别样的欧式风格。活动当天，法中之家创始人帕特利夏·塔图尔女士出席了活动。法国之家已成功为法国游客中国护航22年，现在法中之家还将竭力为中国游客打造私人定制式世界游，以众口可调的特色为主题游，充分满足游客在美酒佳肴以及个人需求上的要求，并与时下最热门的文化相结合，为游客提供最具创意的世界游。酷六娱乐北京报道。